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我现在搬这个厅住来了啊！哎呦我去，我们这几天太热了，热的也有点活不得的啊，这个意思。白天呢32、3度，晚上呢也24、5度。哎，就这室内温度，我那块不是有一个温度计吗？啊，我一看，妈呀，27度！哎，朋友们，热蒙圈了，热蒙圈了！我现在就在这个沙发上睡呢，看看，这不是水垫吗？就铺这顶，就铺这个沙发上了。的确，它凉快。看看外边那大太阳啊，这是午后3点多了，那太阳挪到那儿去了。哎呀妈呀，真叫个热呀！在这儿是，你看，特别通透啊，像串堂风似的啊。这电风扇也必须吹着。哎呀，给我热的，哎，真有点活不得这个意思。你像我们这儿啊，哎，有这样一句话啊，说有钱不买半年闲。那半年闲啥呀，朋友们？啊，你比如说空调啊，你看我们这个也属于东北哈尔滨啊，就是夏天热的，时间也不多，就伏天啊，热1个多月啊，说温度最高，蒙一年呢，哎，温度不太高，这个夏天就过去了。哎，冬天比较长，屋里还供暖，你说你弄空调干嘛呀？啊，那你看，像这个夏天就给你热这个把月，哪管说热半个月，你人就承受不了啊。那有空调一打开了，的确是凉快。你再就是，像我这供暖，来暖气之前，哎，那个把月，那屋里也冷啊。你开它呢，人在屋里，它暖和也不受罪。哎，所以说过日子啊，你该配什么玩意儿，你哎就得齐全。你看我好热啊，朋友，就这温度给我热的个真就是啊，有地缝都钻进去。昨天晚上觉也没睡好啊，就在那床上开着电扇，你在那屋折腾。后期我就那么就上这儿睡去了嘛，在这儿睡好点。另外我使那个电扇智能的，我一会儿喊小美，大风小风的啊，你后半夜睡不着就瞎折腾呗。哎，给谁喊起？给谁喊起来了啊？这电扇这小美也紧忙活啊！我这一会儿大风一会儿小风的，给我家这隔壁邻居这老王头啊，都给他整醒了。他上我这屋说：“你干啥玩意儿啊？”我说：“我没干啥，热睡不着啊。”你睡不着，你嚎嚎，你在那喊啥呀？你就给我喊醒。我说：“你缺个屁老丫头，还给你喊醒。”我说：“我声也不大呀，那半夜3个窗都开着。”我说：“我要大声喊，这家有精神病啊，肯定有精神病人。”我说：“我声不大，你也是没睡着，就实话实说得了啊。”他说：“可不是，电扇打着，妈，哎，睡不着。你看看，朋友，你就是11点多钟睡觉，快半夜这半宿觉睡得个乱麻七糟啊！再过几天都是32度、33度，晚上都是24、25度，连续好几天。那看来这些天我还得熬啊！啊，我家大领姑娘说：“妈呀，热呀啊！”我说：“说你家有空调，还行。不行你就回家住几天吧，啊，把这几天这个30几度的这个天气给它熬去，它不能都这个一天30几度啊，你那27、8度，朋友那就问题不大。”我说：“我回去干嘛呀？”我回去，跟大家说，你回去赊钱儿啊，房子也都有人住着。你看我今年我这咬牙啊，就是坚持啊，哎，这没电扇，朋友们，就这几天就几天就够你受啊。哎，所以我得熬啊，朋友们呢啊，我得熬啊，我这还得给这个30几度的啊，还有3、4天就完，最起码1个星期以后，是不是30几度我们这天气就没了？伏天也不好说，得跟大家说，热的有地缝都想钻进去。今天到这儿，朋友们再见。